底地上又是什么普渡啊？这是又要供什么东西？人家的普渡是三生四果，改车人的普渡就是这个。这一款 𝑰𝒏𝒔𝒕𝒂𝒄𝒆 跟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次呢车主改装选用了这款全段，另外再花笔工钱把整套钛管抛光烧车。这边呢就是 𝒂𝒏𝒔 新出的𝒂𝒏防打块，还有我们的金轮漆。那这是车主呢想改油压离合器，那我们也并处理给他。在这一区就是 𝒂𝒏𝒔 的前总。左右的总共都选最顶规的 𝑉𝒏，CNC 的 𝒂𝒏𝒔 卡钳，配上的是 𝒂𝒏𝒔 的自动 T 扣碟盘。这边呢就是台湾专用的 𝒂𝒏𝒔 脚踏后移。我们现在是 𝒂𝒏𝒔 的经销，如果有 𝒂𝒏𝒔 任何的需求，不管是改装、镀前套外管、内管、活塞，还是你吃饭用的汤匙、筷子、锅盖、刀槽。设计师废话也太多了，让我们直接看成品吧。